今天把贝纳利250的那个排气管锯开了，看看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这头是进去那个发动机，然后里面就是这么一个空腔，这里有个吸音的，后面就是尾段。我后面要改，因为我要改让那个摇臂那个摇架，让那个减震的摇架，所以我把这锯矮掉，重新焊起来。到时候开孔会从这里开，从这里引出来，然后这个管子到这里，我大概会给它拐个弯吧，我看看，这样拐弯这样吧，哎，这样应该就挺好的。